我是一名歌手，我特别喜欢唱歌。我叫赛美提，这是我去年开的慢摇吧。富蓟县超过一半的人都是哈萨克族，很多人对我们哈萨克族还是不太了解，都停留在游牧时代。其实我们哈萨克族是一个很喜欢玩、很会玩的一个民族。大家到我的店里面来，只有一个目的，开心。这是我的女儿，叫阿迪拉，她特别可爱，我很喜欢她。她非常喜欢唱歌，也喜欢跳舞，还自己很喜欢拍抖音。跟着爸爸念西瓜，西瓜，蛋糕，蛋糕，香肠，大家。现在的小孩子特别聪明，学什么都快。他会自己拍，也会自己发，有时候还会和哥哥一块拍。我有两个孩子。别停止，右手拍球我们下来啊，左手保护球，别停止。这是我的儿子，叫阿尔法提，他很喜欢打篮球。我专门找了一个培训机构，请了一个教练。每个周末都会带他去打篮球。我唱歌已经有22年了，以前是我一个人，现在有了媳妇儿、孩子。从以前一个人驻唱到现在自己开了个店，我觉得我很幸运。我用自己的歌唱出了自己的幸福。